大家好，我是立法委员李俊毅，我今天来推荐大家共同参加先来后到，后到送暖，卖一捐一的计划。这个计划就是大家每买一条鱼，先来后到也捐一条鱼给社会团体，让大家都有鱼吃，希望大家共同来参与这项计划，大家年年有余。